GTO 碰到一位50mm的车主，他因为装了别人家的快充导致充不进电，然后现在要换成我们家的快充，明明已经被其他家快充坑过了，为什么还是要加装快充？说白了就是因为50mm的车主对快充的需求实在是太大了。开50宏光 mini 的车主都知道，现在交流充电桩在外面特别难找，而且原车充满电要8到9个小时，只有慢充和快充都能用才能想去哪就去哪。刚好车主在松山湖附近玩，结果要走的时候才发现别家装的快充居然充不进电，这个时候他就在视频上联系到了我们，刚好我们公司也在松山湖附近，于是我们就很愉快的面基了。经过简单的交流，车主也是非常果断，当场就决定安装。于是我们带上了一套设备驱车前往车房，立刻进行安装。这里呢，车主的情况比较特殊，因为车上原本装的快充还没有拆，所以我们要把原来的快充给拆掉，然后再装上咱们家的快充。车主是在深圳大学念研三，学的是机械自动化，所以对机械比较熟悉，也和我们一起安装。我们需要先把车升起来，拆掉原来的线束以及快充主机。最近广东的天气实在太热了，搞得我们汗如雨下，只能试搏上阵。好，拆下来后就开始安装我们的快充设备了。其实如果你在现场的话，一眼就能看出我们快充主机的做工品质，包括线材的质感和友商是完全不一样的，一分钱一分货。终于装好了，搞到8点多了，那现在我们吃了个饭，车已经充到了70%的电量了。电，现在已经充了1个小时，20%的电量开始充的，看一下。现在已经充到78%，就是170公里版本啊。还在，快充还在正常运作。听这个声音，散热的声音。看一下快充桩，78%。总费用11.70，100公里啊，充进去了100公里的续航。走了，车主很满意，我们就收工了。装完快充后，车主也是非常满意。经过一天的交流，我们更加深入的了解到了车主的需求和想法。他说，50mini没有快充真的不行，出行受到了很大的限制。但是更担心的是产品靠不靠谱，有没有稳定的售后，而品质售后也正是我们的强项。这是一次双向奔赴的合作，也希望各位车主在需要加装快充的时候要选择一个靠谱的产品。以上就是这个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您也是50mini EV 马卡龙车主，有加装快充的需求，可以随时联系我们。装快充找雷顿，我是阿伟，咱们下期再见。